顾华今天漂亮吗？给点掌声吧。你听见我吗？我是庄富华。开西档。面对人群的时候，我宁愿失去全部的视力，好换回我的语言。独处时，我又希望自己的眼睛能看见。开心吧。每一次的挫折，都成为我安慰他人的火花。老师还有同学们，大家午安。刚刚有没有睡着？哇，你们好棒哦！那是富华呢，大概5年前的纪录片。所以呢，富华现在几岁了？要不要猜一下？18。哇，你们真可爱，要加分哦，老师啊。5年前的纪录片哈，那过了5年，所以呢，富华现在25岁了啊。那富华是怎么做啊？摩羯。哇，你们好认真哦！1月10号呢是富华的生日，记得送礼物哦哈。哎，不对不对，1月10号是我的结婚纪念日。1月14号是他的生日，果然呢年纪大了一点，还是记得自己的事情比较多啊。那我是富华的妈妈。刚刚呢，我们在影片里面有看到富华到很多的地方去，那不叫帮助，应该是去有一个互相的关怀打气啊。刚刚在那个片子里面，我们看到的那一个雅云，她是台东，她是文化大学几年级的学生？哦，他没有写啊，他是4年级的时候呢，因为打工，就是踢到那个水沟盖，摔下去，就全身瘫痪了，而且呢，他还是有颈椎受伤。我们看到他的时候呢，他还插着鼻胃管，插着气切管，而且呢，我们是在那个《中国时报》里面看到，斗大的字看，写着"我不想活了"。因为没有人了解我。他是一个非常聪明的孩子，他因为要帮助家里面，他是原住民，为了帮助家里面生活能够更好，所以呢，他念文化大学法文系的时候呢，他就下了课他就打工。那他有先天性的心脏病，所以这样一个摔倒，他就全身瘫痪。他头脑非常聪明，他虽然摔倒了没有办法讲话那些，可是他就跟富华一样，脑袋瓜还是很聪明的。要怎么证明富华脑袋瓜很聪明呢？就是他在17岁的时候呢，背了将近200组的摩斯密码，所以他这一套就是用摩斯密码啊，点线线点点点很多很多。刚刚有位老师在
很好奇再问一下说，那他到底怎么样子，譬如说整组字呢，他就串起来，他怎么，他每一次他都会设定新的码，都在他的脑海里面。那我们看到了这样的报道之后呢，我们很想去教雅云学会用沟通辅具，因为再也没有什么比不被了解、不被那个就是内心想要讲的话不被了解还要痛苦的。所以呢，我们就带着沟通辅具一起去到那边。那我们到那里的时候呢，那里他的个案管理师呢就说他找我们好久了，甚至呢透过台北一个财团法人科技辅具基金会的杨老师呢请求他说可不可以让傅华到那边去鼓励雅云姐姐。可是杨老师考量的是说傅华从台中到台东好远哦，那怎么办呢？结果我们到了呢，所以他的个案管理师啊就说我们是自投罗网。那在那里呢，他马上学会了那个注音符号。刚刚我们在片子里面可以看到，傅华要说干巴爹的时候呢，庄妈妈就打结了，对不对？怎么样都讲不出来。可是雅云他马上就知道我要表达的是什么，所以他马上就学会了注音符号的沟通版之后呢，我们是七月底去的，好热哦，台东好热哦，37-38度的。在8月8号的早上呢，大概10点左右的时候，我就接到了雅云妈妈的电话。她说：“雅云啊，一早起来的时候呢，她就马上跟她妈妈拼音。她说今天是父亲节，妈妈，你到邮局帮我领2000块，买一件爸爸的衬衫，还有买一个大蛋糕。我们一家人呢，要一起庆祝父亲节。”那是雅云受伤后的第二年，当他妈妈拼出这句话的时候呢，他们全家人抱着一起庆祝那一个温馨的父亲节。所以呢，后来呢，雅云就开始会用 email 跟傅华沟通，那他就开始很努力的做复健。如果一个人不想活的时候呢，他不想做复健的，即便周围有再多的人关心他、支持他、帮助他，他自己仍然是没办法走出来的。可是他当有人了解他的时候，他开始很努力积极做复健，没有多久他就把他的气切管拔掉了，就开始气切这边地方就慢慢缝合了，鼻胃管也拔掉了，可以慢慢的吃东西。所以呢，雅云呢现在变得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小姐，我们就非常的期待她，也鼓励她在后山台东这个地方呢，要接收到这样的一个讯息，要有一个很好的沟通辅具，身心障碍者要得到很多的帮助，其实是比我们西部地区、比我们北中南这三个都会区呢要困难的多的。所以我们就期待雅云呢在台东这个地方呢可以成为当地身心障碍者的帮助。那雅云也很努力的做到了。那我们刚刚看到逢甲大学的志明，他是因为车祸受伤了，对不对？那他逢甲大学后来呢，他就顺利念完了4年级的毕业之后呢，他现在自己成立了一个工作室。上个月呢，张师大呢就打了一通电话给我，那他是说他们需要一个人呢来帮他们整理有声书的部分，他需要找一个工作人员。我马上就引荐了那个志明给他。那所以呢，现在志明呢就在张师大呢帮助这样的一个工作，他也自己有一份很好很好的一个稳定的工作。那刚刚我们看到的正身是让我最心疼也让我最舍不得的一位台大的一个非常优秀的学生。早期我们认识他的时候呢，爸爸带着他进入法庭好多次，就是要争回那个尊严，但是一次一次都没有一个好的结果。当我们去看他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张妈妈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一个妈妈。那现在的郑生呢还是没有醒过来，像今天这样的一个天气呢，郑生他就会比较躁动。因为郑生呢每一天早上大概10点的时候呢，他都希望到外面去晒晒太阳，晒一晒太阳呢就可以让他一天呢比较舒服，比较情绪比较安稳。像今天没有太阳的时候呢，张妈妈就会跟我讲说，她
他的情绪就会比较不稳定。但是我们看到每一次张妈妈呢对着他呼唤的时候，真神会流眼泪。可是到现在他还是没有醒过来。那富华呢，自从认识他之后呢，就会常常用卡片那个来问候张妈妈，也问候正生哥哥。那是去年呢，他到玛利亚基金会，他要买一台移位机。张妈妈非常的瘦小，比我还要娇小，所以呢，他抱正生，整整180几公分，所以抱到后来，他的那个整个脊椎啊，后来腰背都非常非常酸痛，都没办法睡觉。后来呢，他就说要买一台移位机。透过这样的方式，有一次我打电话去的时候，那我就跟他说，那你到玛利亚那个爱心家园这边来，我们先让你们试用，我们先让你们试用，那后来呢试用到适合的，我们再介绍厂商，你再买。对张妈妈呢是一个非常好的帮助，所以他们现在就有移位机。有了移位机之后呢，他连费用也不用请了，他就有申请了。现在我们一个政府的一个方案就是居家服务，那富华也现在也是属于居家服务呢，会有那个阿姨呢来帮忙她，好帮忙庄妈妈来帮富华姐姐洗澡。那这就是刚刚你们看到那几个故事。我们在那个片子里面可以看到富华的笑容，那也可以听到富华在四年级的时候，因为要交作业，跟姐姐呢在客厅里面录了平安夜，录了受伤的女人。里面呢有狗吠的声音，那当庄妈妈在整理这些富华那时候受伤之后的一些东西的时候，发觉到了这一卷录音带，那是富华呢最后留下来的声音。当然现在要听到，再一次听到富华这样的美妙的声音已经几乎不可能了。虽然我们还是很期待他用口语说话，但是是毕竟是还有一点点难哦，一点点需要努力克服努力的地方。那五年来呢，富华在张师大旁听，后来呢也在空大读书。那富华呢现在是玛利亚基金会的传爱大使，也是生命教育讲师。有没有人知道玛利亚基金会？哦，后面有一个很怎么样，赶快举手说他知道。你们有社会服务课对不对？你们今年还有没有社会服务课？有吗？要到很多地方去帮忙，去实习啊，这样对不对？那个庄妈妈呢非常的诚恳的邀请你们能够到玛利亚社会福利基金会来看这一群呢不一样的天使。那玛利亚基金会呢是的创办人呢是庄医师，让我用一点点的时间，他创立玛利亚社会福利基金会大概20几年了。那他是一位小儿科医师，20年前呢，他看到身心障碍的孩子，他必须在地上爬，好，他没有很好的医疗附件，所以呢，在他的小儿科的楼上呢，他就自己赚的钱呢，就照顾这些孩子，甚至呢，养一群呢。治疗师来帮忙他们做复健。庄医师呢，他说了一句话，他说什么？我们大家一起来念好不好？来，预备，起。可以再一次吗？哦，服务生命是一件快乐的事，你们同意吗？同意哦，好 ，OK， 这就是。玛利亚呢现在有四个机构，有爱心家园、启智学园、雾峰家园、金门早疗中心。那在玛利亚呢每一天都有不同的故事在传递着。那玛利亚基金会现在服务的个案呢每天大概超过500个。那这个时候呢，你看这个孩子呢要吃一口布丁是多么样的不容易，老师呢必须把他的头夹着慢慢的喂进去，而且是趁他嘴巴张开来的时候赶快喂进去。好，所以呢要帮助这一群身心障碍的孩子啊，耐心与包容就不是一时的热情，而是要真心真意长期的付出。那这是雾峰家园的孩子，雾峰家园呢是24小时长照的一个机构。那
这边的孩子呢，因为父母可能没有这样的能力了，甚至呢爸爸妈妈年纪大了，或是呢离开了，所以呢就没有办法再继续照顾他。他们呢发出了一个声音，可不可以一直牵着你的手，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如果你们有机会到欧风家园的时候呢，你们可以看看那边的孩子，鼓励鼓励他，应该都是你们的大哥哥大姐姐了，他们年纪都有那个三四十岁了啊。好 ，OK。这是雾峰家园，当然在启智学院呢，有早疗的孩子，有更早的孩子呢，都会在这边做复健啊。那昨天呢，我们来这边的时候，庄妈妈呢用傅华的几首诗呢来介绍了傅华的创作。在他十五岁的时候呢，傅华写了这一首诗《生命的高低阶》，所以呢，我就。把傅华今天的主题呢定为生命的高低阶，可是呢，傅华就说不要，他要用我的玫瑰人生。我昨天呢终于知道，我的玫瑰人生啊是一部传记性的什么传记电影，对不对？而且傅华说呢，他怎么样热情推荐啊，大家可以去看。傅华呢用耳朵，可是呢他常常。可以听不同的声音啊、哦！昨天呢，甘老师，甘老师你们认识吗？甘耀明老师你们认识吗？哎呀，不太认识哎，是你们学校的老师哦，教那个文学的，对不对？他昨天呢，在这边推傅华的时候啊，他又把傅华在这边拍完照之后呢，要推到后台去。傅华回去之后呢，他就跟我说，他说甘老师不会推轮椅。我说那他为什么不会推轮椅，你怎么知道？至少已经推着往后台啦。他说甘老师没有把旁边的刹车弄起来。那我说你怎么知道他没有把刹车弄起来？因为他推得很沉重，那个轮子呢是磨着地板到后面去的。好，所以呢那个傅华剩下耳朵可以听，但是呢他常常把他的耳朵怎么样放到最大去听他周围的声音。好，所以呢要因为傅华看不到，对不对？那所以对外的学习呢他就是靠耳朵。那这首诗呢是傅华呢在十五岁的时候写的生命的高低阶。庄妈妈呢怕你们太累睡着了呢，所以呢在第一句的时候呢，我要请庄妈妈左边的同学呢帮傅华姐姐大声的念出来。那第二句的时候呢，就右边的同学一起来，我们来尬一下，看呢哪边的声音大，好不好？通常呢国小的小朋友呢都会念得很大声，而且是越来越大声。我只有请求你们呢念出感情的声音就好了。来，预备，起。来，最后一句，就是最美的生命。这是傅华呢十五岁的时候，就是他受伤后五年呢，他已经没有走路的感觉了。这是傅华小的时候，刚你们看过咯，那从这边就可以知道。